关注订阅。 2900万，3000万，3100万。啊！又有人出价了，这下有好戏看了。3200万，3300万，3400万，3500万，3500万。哼，赤道友。 我怀疑这位道友并没有这般多灵石，只是纯粹捣乱而已。在竞价结束后，老夫自会亲自检验此事的。但在此之前，在下不会打断拍卖的。还请两位继续竞价吧。既然赤兄这般认为，那在下就不再出价了。看看这位道友是否真的能拿出3500万的抵绕物来。3500万一次，3500万两次，3500万三次，成交！恭喜213号道友。 赤大师亲自带着秦夫人前往韩道友的飞天石屋进行交割。这场天价交易的最终结果即将揭晓。道友，赤某已经将宝物送到，道友该将灵石付清了。有抵押物的话，我和何道友会评估价值，给道友折算的。 道友若是觉得被低估了，老夫可请其余2名道友过来一趟的。在下怎会不信赤兄和何道友的眼光？两位鉴定一下此物吧。万年灵草，万年灵纹，果然是万年灵草的样子。不过真假还需要再仔细鉴定下。对灵草东西的鉴定。 老夫可不如何道友在行，就有劳道友鉴定此物了。的确是万年灵草，而且还是11000年左右的雪蛟草。雪蛟草是一种珍稀灵药，我估计大概可以折算灵石700万左右。700万，和老夫估算的差不多。道友觉得我们估算的价格如何？若有异议，尽可提出。这个价格在下没有意见。道友将这些东西收下吧。 这些应当足以抵押在下所说的竞拍价格了。都是万年灵草，怎么贵坊市不收此种灵药？道友真是说笑了。那在下不客气了。不错，东西的确没有问题。 诸位道友不必多心什么，东西已经顺利交割了。下面开始下一件宝物的拍卖。这件东西可是混沌万灵榜上的灵宝，价值之大是在真灵鳞片之上的。这就是通天灵宝平海歌，底价2000万。通天灵宝平海歌同样拍出天价，但韩道人的心思早已不在其上。他真正等待的是最后那件能决定他未来修炼之路的。 合体期大成修士的主修功法。下边拍卖的东西是合体后期前辈的主修功法。此功法在和异族大战中数度大放光彩，甚至在妖族那边也有人修炼过此秘术的。是那位武灵真君前辈在上年是亲手创立的最初功法版本，故而价值之大，不用老夫多说了。这套功法可以将自身法力的五行属性加以临时转换变化，威力深不可测。此套功法修炼条件颇为苛刻。 修炼之人只能是元婴期和化神期的道友可以考虑修炼，修炼人还必须身具五行灵根，否则很难有成。当然，还有一事要提醒诸位道友的：这套功法固然威力不小，但历代修炼过此法诀的修士，唯有武灵真君前辈进阶到了合体期，其余之人大多还是停留在了化神期，连炼虚境界进入的都寥寥无几。当然，这自是修炼之人的机缘未到了。 否则，武灵真君前辈如何依仗此功法进阶合体后期的？好了，现在可以出价了，底价2000万，每次加价100万，开始竞拍。1000万底价真不便宜啊！2100万！2200万！4000万
4000万一次，4000万2次，4000万3次，成交！恭喜172号道友。本次太玄殿蛮荒物品拍卖会到此圆满结束，感谢诸位道友的光临。拍卖会结束，韩道友马不停蹄直奔自己的洞府而去，离下次巡查还有半年弓箭，他要趁此机会解决董修炼的后顾之忧。公子放心，那人虽然用秘术遮掩住了本来面貌，但是在老奴的紫光灵目下还是无所遁形的。拍走阴阳化机诀的人绝对是一名女修，但是容颜却似乎和公子给的几名女子相貌无一相同，反而奇丑无比。既然是女修，并能一口气拿出如此多极品灵石，估计不是叶家就是古家之人。这两家和我们陇家一样，都是上古的隐秘真灵世家，族中遗传真灵血脉的也只能是女子继承而已。看来这一次我们还真是赌对了。公子神机妙算，毕竟只有此种专门调和五行之力的顶阶功法，才能彻底激发天凤之血的。此女如何知道此功法原本就是从上古时候就布下的一个天大陷阱？先祖之青允自然不是我们这等后辈可比的。这一次为让目标生疑，我可连族中储存的墨麒麟鳞片和平海鸽这等宝物都拿出来一并拍卖了。好在卖出的灵石价格并不太低，并且还换到了5株万年灵草，也不算太吃亏的。那名拍走真灵鳞片的修士，你可看出他什么来历没有？这人并非炼虚修士，只是一名化神修士而已，但其身上的灵草恐怕也并非这仅仅5株。难道这人是最擅长培育灵草的闵家之人？闵家这倒真是大有可能的。若是此家之人也就算了，闵家是天妙灵皇指名的附庸真灵家族，现在我们招惹不得的。公子明鉴，虽然我们几家并非真的惧怕三皇，但为了区区一些灵草，的确不宜输数次大敌。陇家公子的阴谋悄然收网，而对此一无所知的韩毅，正一心赶回洞府，准备开启半年的闭关修炼。然而，一场意想不到的危机，正在他的洞府附近悄然酝酿。金兄，你一路悄悄跟随在下到此，是何用意？难道翁某有什么地方得罪了道友？翁贤弟说的是哪里话了？金某只不过偶尔路遇此地，见贤弟在此逗留，想过来打个招呼而已。